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王。今天这个9月21号，咱们这个繁中版的第一次金牛杯的决赛终于要强势登场了。我现在内心也是非常的害怕，非常的纠结，因为究竟我的命运会怎么样呢？就啦。我来带领各位观众看下去吧。但这边先跟大家讲一下好了，因为其实日版的杯赛刚好比这个繁中版早了一天，然后我日版的胜率极强，我真的非常的有自信。我有一只这个总共跑80把，胜率大概好像85还是86%的圣诞帽 UF 超强，该有的都有。我以为我赢定的时候，然后昨天长这样，我是中间那个耐力检定。好，白痴游戏结束。我只能跟大家讲，马来西亚这款很好玩游戏啊。我这个月日版练得很认真，练出一只超级圣诞帽，结果第三名。然后我上个月短距离瞎鸡巴乱练，结果第一名。哎呀，马娘好刺激啊。好，不言关系，那个是日版的事了，我们先不理他，接着来进行我们这个繁中版的正面对决了。来了，各位出发了。好了，跟大家先稍微介绍一下选手，好，介绍一下选手。我这次的阿虫，其实我阿虫有两只啦，我在两只里面选一只。我本来是上这只就12609了，然后中 S， 然后技能的话，我觉得这技能还不错啦。这技能就是有春娘，有和尚大开，就6+5都有，然后有春娘数据也8K，中满给我提高一点速度，但不知道为啥这只胜率反而没有另外一只高，我这次就是力量高不少啦，然后耐力其实差不多，但这只技能的话，因为这只我后来配置是因为我为了把我数值给拉高，我没有借到赖恩，我反而借了一只皇帝。但那只皇帝因为 UI 蛮多加，这只数值其实看起来是比较漂亮的。就你单纯论速度力量，这只比较漂亮，但它的缺点是它没有赖恩的大招。但是这只优势就是多了小狸猫和皇帝。其实小狸猫跟皇帝如果都能开到的情况下，如果假设啦，我等等比赛，这只阿船在尾盘前就前五，那没有赖恩就没关系。但如果我等等好死不死第六名没赖恩就好。这种配偶如果有终极技能会很完美，但这是没有。但是我自己后来试跑了几把，就刚好都不需要赖恩，然后我有两三把是我第五名，然后有其他几只阿船冲很快啊，我刚好皇帝加最后小狸猫逆转胜，所以我后来决定上这只啦。这是第一位选手嘛，第一位选手这只阿船，然后第二位选手是我们这个独占力皇帝，这就是可复可惜啦，就是也是中 S 啊，胜率就一般般。但是这只有点在于，如果运气好开到6+5，再加自己的固有非常的强势，然后还有另外一个优点就是，如果真的不幸被冲烂，也可以当个独占力放置器，我觉得这个皇帝也不错，就是可复可惜啊，胜率有个21%就还不错啦，就我觉得加减就还可以接受。这也是不错，也是开到6+5加皇帝就赢。然后后来我自己进 A 组之后，我就觉得我本来是有上只时机，但我后来觉得其实如果我真的在 A 决遇到特别强的那种，我其实这是跑不太赢，所以我后来决定继续上我们的 Nature 女士，前面开臭不论死活，就希望有机会可以把它臭掉了。我们真的来看一下，我们下一把到底会怎么赢，会是阿船 carry 呢，还是皇帝6+5飙出去 carry 呢，还是对手会被我炸耐炸掉 Nature carry 呢？好，出发啦。金牛杯第几名？大王第几名？我觉得第一的机会应该蛮大的啦，不可能三吧？不可能台日双伤传出去还得了？什么什么大王台日双伤，哈哈笑死！我问一下哦，我问一下，因为我还没跑。繁中版现在是可以爆雷的吗？所以我进去看到称号就可以知道了吗？干，还没改哦。没有啊，日版后来不是改称号不会先看到，那日版后来有改。那我真的是要黑一下画面，然后我自己也要尽量不要让自己看到。没有，我真的就是这样，就是我不要看到，我假装没看到对面的称号。那个后来有修啦，不然被爆雷太白痴。真的，我进去看到金牌啊，我什么都看不到，我色盲，我看不出来铜牌、银牌、金牌。就是因为马娘杯赛赢了会有称号，你现在如果假设你已经先跑完了，就假设你现在金牛杯跑完你冠军了嘛，然后你冠军之后你马上去换称号，然后人家另外两三个人可能比你晚玩，他们进来之后会发现你已经换第一名的称号，他们就不可能第一了。好啦，那我先黑画面。好，我知道。这里还会被爆雷吗？这里是不是也会？这里是不是也会被爆雷？这里会吗？是不是我移过去左右移就被爆雷了？我左右移就被爆雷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要直接进去嘛。好，我们不看对手，直接进去火兵。好，可以啊，出发。看完之后再看一下对手长怎样嘛。这里是不是也会被爆雷？独一无二是什么？要是独一无二什么？没有，是我啦，吓死我了！不要吓自己啦！这什么独一无二乱讲，然后说他们自己吓自己，乱讲！阿川，不要！这把是，这把怎么那么多内卡？是怎样啊？
完了，幸运帽哎、欸！完了，那只幸运帽怎样？我要皇帝第二呢，哎、欸，这把是一前列，然后后面三只内卡，三只船，两只皇帝，所以应该是五居中三后追一前列。哎、欸，那个幸运先行有点夸张哎，不过我觉得位置还行，没有我位置好，我觉得我这个阿船这里在第五名很棒，稍微控制一下吧，等你今天开个固有，把名字往前冲。谋略权 OK， 皇帝在二是怎样？哎、欸，其实皇帝在二有时候也还行，单一个红眼也不多，只是我的船好像被冲走了。你抢什么第二？阿船开固有。阿船固有，阿船你是不是在内侧啊？阿船转得出去吗？阿船好像被卡了，阿船没了，阿船那个位置没救了。皇帝加油，我只能靠你了，皇帝。皇帝没办法六加五，只能鸿雁呐。对，阿船没了，船第八名 GG 了，皇帝。皇帝鸿雁冲啊！啊，前面的小绿帽扫白痴，小绿帽扫白，紧盯八方，紧盯八方，居中迟疑，炸奈炸奈炸奈，前列迟疑啊啊！我的船没救了，哎呦，船开两个，鸿雁加皇帝都没救了。阿茂你累，哎、欸，那只船不要。阿茂你累了，阿茂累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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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累了你累了你累了，阿茂你累了你累了，阿茂皇帝八。爸，你成功了！爸，又笑、啊。你爸还是你爸？哦，哎，哎，爸爸发飙啦！哦，还好，我好怕被幸运陷阱吃分了。哦，吓死我了！那只阿茂感觉挺废的，我看一下。哦，爸，你太无情了，爸。哎，哦，还好，那是幸运帽，我猜那幸运帽应该不强了。耶、yeah! 啊！心脏停了、欸，心脏整个停了。哎、欸，我要接给我的好朋友 ，My friend Mr. 土，他说他想要看我第三。哎、欸，换我换称号去爆雷了。来，先看一下对手了，好不好？先看下对手。哎、欸、，A 加哎、欸，哎呀，没中 A 死。哎、欸，其实还好，对手蛮帅的。我刚看他跑量，我觉得我要输了。哦，还好，幸运好了。我刚想说，干那只幸运帽跑这么远，我好像没救了。还好他这只有点菜啊，没中 S， 单有逆时针，然后中弯中指有鸿雁，他中 S 我就结束了。哎、欸，我这把输入真的是幸运好，不然我刚刚阿船那边耍白痴，然后皇帝不知道怎么在那里。好，那还有嘞 ，CK 嘞九 CK， 哎、欸、这只，哎、欸、这只是不还行，这只其实还行呢。12876970算金回鸿雁赖恩后追哇、啊、长弯是怎样？啊，你干嘛？还有看穿呢、欸？那他都第三名，啊、那也没办法，他是第三名吗？还在第三名，还是超前部署？那另外一只船呢？这只船就一般般，还行吧，就至少是该有的有了。然后没有一些新东西而已。鸿雁合成代谢，这是就很正常啊，这是就正常的，就是有速度、力量、耐力都有达标，穿金回，然后 OK， 感觉这次就这些都有机会啊。阿船三四五名，然后这是 CK， 感觉是他的船太弱了，不然感觉皇帝应该被最后可能会被追过之类的。他这感觉也是技能有点弱，就可能多一个什么春娘，这次就赢了。这可能要多个春娘，其实也不会，这输很多哎、欸，这输太多了。然后后面这只皇帝嘞，哇，领头 S， 真的，这个是竞技场马吧？怎么还有低过？哦，打好基础，领头 S， 好帅！可是他低过也发不了，这怎么感觉是要配来当走马？啊，我想配来当走马，想凹个低过当走马啊，莫名其妙要上战场了。对，这是走马。哦，各位，运气也是一种实力啊！哎，排得好。哎，排得好也中。哎、欸，这把我跑得这么烂，还好是刚好对手没练得很好，不然我这把感觉跑得蛮烂的。我当场被卡了啦，刚被挤到七八名，基本上都被卡得差不多。哎、欸，皇帝这把赢就只是当鸿雁而已啦，主要是因为中 S 啦，就是还是机体比较强，机体比人家强。嗯，他们联想不够臭吗？机体还好啦，
不过这把还是阿传被搞，还好皇帝有真气啊，不然就要输了。问一下配对机喜欢怎样的屁眼？哎，主任数值不可以那么差。确实，配对机是最重要的。好了，我要去暴雷他们了。各位是不是现在换称号终结他们？让他们也不用看了，直接换称号暴雷领钱。金牛杯白金，金牛杯黄金，金牛杯白银，金牛杯青铜。好啦，我换金牛杯青铜啦，让他们有他们赢了，好不好？我不是那种会暴雷的啊！别暴，我换个金牌，我换个金牌。前天看大碗跑杯赛四败赔率超大的 VOD， 被我妈听到，我妈误会我花钱赌马，骂了我一整晚。就知道你在那边坏坏，怎么办？你怎么可以拿钱去做这种？可能会让自己身败名裂，让自己破产的事情呢？好，要放哪一个？白银好了，给他们梦想吧。赶快进来看，哦哟。搞不好他们进来在那边看，哎呦，这个练得还不错哎，他白银哎，那我会第二名还第一名啊，好兴奋哦！进来说哇，好兴奋，我会第二名还第一名，我看到这个放白银的，哇，哇酷哇酷，金牌两个人放就漏了，没事啦，白银正常人不会放的，要放白银了。好啦，这是繁荣网杯赛，很开心，第一名了，很开心，很快乐，很快乐。好，各位。金牛杯牢做完了，咱们去做下一个牢房吧。双子杯出发。好，那这是第一次杯赛大王成功第一名了，就很开心，很不错。希望双子杯一样可以再顺利拿下我们的冠军。好，那我们接着影片都没结束了，希望双子杯一个月后大家也可以看到像今天一样这么 happy 的大王。拜拜，下次见。